比如讲，等佢理解俩日天，嘛该系 M 等咯 ，M 等就是蒙住，嘛该系托等，托等就是拖着，嘛该系卡等，卡等咯，就是紧握，抓紧。一等一等就是用手指，冇手长棍儿拉到东西去挤压。好，肉类俩是则先行介了解之后，你来注意，同题目样板出，你会先哪则正係正確嘅答案咯？風沙眼大，將面甲卵吹到杜唔掉，請問樣辦做？風沙那麼大，怕臉蛋吹到受不了。請問你會怎麼做？該下你生老時則先行，全部了解，諸如此類。那你會怎麼做呢？這時聽完題目之後，我們就會選擇一 M 等。以上就是聽力測驗單句理解的第一種題型。單句理解還有另外一種類型的題目，題目無文字，選項也無文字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聽題目，分辨這選項之間的差別，因為聲音不一樣，意思就不一樣哦。所以我們如果聽不懂題目，就不知道要選哪一個選項了。就像這一題，它的選項全部的重點就在發音，在這韻母的部分是不一樣的，所以我們要選出語義、語音符合題目的答案。秋千已經變風箏咧，你還唔夾夾停下來？意思係講愛夾夾做乜嘅？一塞車，二三叉，三塞叉，四三叉。聽完了題目以後，你會地講愛夾夾塞叉。前面已經變紅燈了，你還不趕快停下來？意思是說要趕快做什麼呢？答案是剎車。那剎車客家話、客家話運用版講咯，係塞叉。它的選項一，按到塞叉，是沙龍沙改沙，唔錯。第二，閃叉，閃躲的閃，未唔錯。第四，三叉，生產的產，也不對，只有3號的塞叉才是我們要的正確選項。